向前冲，我们又来啦！就7年这个赛道，30秒通关，滴水不沾。家里热死了，能不能拿空调回家？老婆放心，空调不行，我全给扛回家。哇，欢迎你们！哇，好漂亮的姑娘，给大家介绍一下自己。明年咱不西蒙，也is山东淄博。我是安娜，来自俄罗斯。哦，我在抖音上刷到过你们2个人的视频，就是你已经不太会说俄语了，是吗？啊，我正在学。今天为什么要来参加我们快乐向前冲？主要是我对象好长时间没有回俄罗斯了，我要带回去大冰箱来家里给他开着，让他感受到俄罗斯的温度。哦，喊出我们的闯关口号！不需要来给我看，拜拜拜拜拜拜。3, 2, 1, action！ 好，这位选手，他身着了上衣写的4个字“骨瘦如柴”。虽然，哎呦我的妈！很遗憾，挑战失败。原来朋友找也挺好的。